只要车子还有气，心意就带你们钓鱼去。尽管今天35度的高温，但是依然阻挡不了我们钓鱼的脚步。今天我们的目标搞搞鲫鱼，搞个小翘嘴，搞个红尾之类的。今天我们选的钓位啊，给大家看一下，就在树下。在我的右手边是一个大回湾，我们钓位选择在这个划尖处，小划尖啊。在我的左手边呢，也是一个大回湾。这个钓位你们说耐不耐使？饵料开好，相机架好，杆子架好，直接开搞。我们简简单单开了款拉饵，我们打点这个窝料啊，红虫蚯蚓颗粒，天网的，打一把就可以了啊。主要是全是拉饵，钓频率。走里。打2把，5米4的杆子，找了个底，水深大概在1.7米左右，不深也不浅。先组搭配1.2配0.8 5号锈，浮漂刺铅1.8克。今天我们的浮漂啊，米吉江湖的，这是一个日夜两用的浮漂啊，这可以装些电池，特别方便。白天可以用来钓鱼，晚上的话搞夜钓，特别是夏天，这里装个电池就可以了，也比较灵敏，刺铅1点几克。由于我们今天呢，主要是钓这个里面的小翘嘴、小红尾，带一些鲫鱼，所以今天我们的钓法微泥底。今天风浪比较大，大家可以看一下，我们选择这个地方是一个下风口啊。肯定会面临风浪大，会有点走水。那么我们今天的钓的话呢，微泥底，把饵料脱离水面，大概几公分的样子，也就是泥底几公分，来钓一下这个风浪大的行程。尖钓这3种鱼种，走里，这杆子不好抛啊，太大了啊！今天估计风至少4到5级啊。由于我们选的这个位置的风浪比较大，风都是迎着风，相当于是一个下风口，氧气特别充足，只要有鱼它绝对开口。甩大边算了哈。动作，顶漂来了，嘿，抛下去第2杆，来了，好大个3条啊！哎，来了，一尾鲫鱼，漂亮，还不错啊，第1尾。来了，翘嘴，不大的还可以啊，红尾。来了，慢慢的阴下去啊，这个可以，风浪太大，兄弟们，上钩，有理，接口，丢下去接了，这个绝对是红尾还是翘嘴？哇，这个翘嘴可以。这个可以啊，别跑了。翘嘴可以。哦，红尾巴啊，你看还行。来了，接口，红尾，鲫鱼，
所以说这个季节钓鱼啊，钓鲫鱼不一定要钓底啊。黑了，黑了啊！黑了，又接了鲫鱼，鲫鱼。哦，抱到了口啊！哎，又来了，又来了，下去就合漂，黑漂啊！翘嘴双尾，一个鲫鱼，一个翘嘴啊，搞笑搞笑。红尾翘嘴，可以啊，红尾巴。来了，红尾巴，红尾红尾，好大的劲的这个红尾，可以啊！哎哎哎哎，来了，来了，吼吼吼，吼吼。这条不是红尾，这条正经的翘嘴啊，漂亮漂亮，一筷子多长。解口，解口，解口什么玩意？解口鲫鱼啊，可以，鲫鱼它也解口啊。钓了个上午口啊，收了。因为现在水流得非常快，可以钓焖干，但是今天的风浪比较大，我们也就算了啊，收了算了。现在中午也比较热，早点收。今天目标还是达到了啊，鲫鱼、红尾、翘嘴都钓到了，看渔获吧。鱼口特别的好，我们把它剪一点，剪这个下酒的就可以了。这个红尾3条，乱混杂，我们就放了啊。走吧，回家了啊。